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11月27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第7篇，以斯帖记第2章第1节到18节，提摩太后书第2章第8节到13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为着义。为着义，通常真侪人无法度真正了解伊的意思吼。咱对诗篇23篇的经文先来看，伊讲上主是我的牧者，我无欠缺半项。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坡，带我到伫清净的水边。伊互我新的气力，为着伊的名，带我行正直的路。虽然我经过死荫的山谷，嘛毋惊灾害，因为你甲我同在。你的棍、你的竿，互我安稳自在。伫我对敌的面前，你为着我摆设宴席。你用油抹我的头壳，款待我做贵宾，听我的杯到满出来。你的恩典慈爱，一定一世人甲我作伴。我要永远踮伫上主你的厝。上帝引带咱，就是伊草场的羊，是为着要来行伊的义的路。现代台语圣经翻译叫做正直的路。现代中文译本翻译做正路。上帝引带咱的目的，就是要行这个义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就是讲，基督徒甲上帝同行，拢是为着上帝的义、上帝的旨意啦吼。咱也对旧约以斯帖记第2章第1节到第18节的记载，这个亚哈随鲁王，伊因为将伊的王后甲罢掉了后，要来招女子来入宫，互伊来设立一个新的王后。伫这个时阵，以斯帖互伊的这个这辈阿兄末底改来送入伫王宫内底。这整个的代志，咱看起来，因并毋是要为着家己来设想追求一个享受荣华富贵的生活，乃是为着追求上帝的义。整个的调集这个王后候选的过程，记载着今仔日的经文。这个代志了后，亚哈随鲁王会受气煞，就想起着华实地甲伊所做的，以及家己安怎办伊。事后，王的人就参详，为了王来找一个水的在色女。因对王讲，请王派官员去全国各省，找所有水的在色女，召集因来伫苏珊城的后宫，交互管理女子的太监希该供给，互因化妆品。王下伊的女子，就通甲伊设立做王后，代替华实地。王欢喜这个建议，就安尼做吧。苏珊城有一个犹太人叫做末底改，是便雅悯支族的基士的曾孙，示每的孙。末底改嘛，伫迄个流放的人的中间的之一。末底改有一个结拜小妹，
伊诶名叫做以斯帖。伊是伊诶亲人名叫做哈大沙，老爸已经过身，莫迪改收伊做家己诶查某囝，甲伊养育。以斯帖诶面貌水，身材好看。王诶命令甲法令已经宣布，就有真济诶女子送来伫苏珊城，交互管理女子诶虚阶。迄时，以斯帖嘛送入伫后宫，交互虚阶。虚阶真介意以斯帖，好款待伊。赶紧将化妆品甲应该得到的食物来互伊，佮对王宫选出7个宫女，甲因侍候，将伊甲遐个宫女选去伫后宫上好的房间。以斯帖听末底改的吩咐，毋捌甲人讲过伊的身世甲种族。末底改当日伫后宫的头前行来行去，爱知以斯帖有平安啊无？伊及伊安怎得过生活？照规定，正女子要见阿合水罗王以前，着爱有1年的准备，就是6个日用沐浴的油，6个日用香水甲化妆品来美容。才照次序一个入去见王。女子对后宫入去伫王宫来见王的时阵，伊爱什么拢会互伊早去。下阮时入去，隔工早起，互人带去另外一个后宫，交互管理嫔妃的太监三甲。若毋是王合意，佮提起伊的名吊伊，就袂当佮入去见王。轮到以斯帖着入去见王的时，管理女子的太监虚阶，交互伊的物件以外，伊拢无讨别项。所有看到以斯帖的人，拢真婀娜伊。伊是末底改的阿叔阿比该的查某囝，互末底改收做查某囝。阿合随罗王第7年的10月，就是替别月，以斯帖互人带入去王宫来见王。王爱以斯帖超过其他的女子，伊比其他的在色女搁较得到王的疼惜甲恩惠，所以王用王冠来戴伫伊的头壳，设立伊做王后，代替花实地。王用以斯帖的名办大宴席来邀请文武百官，宣布全国休假，佮慷慨送礼物。这是咱看到这个第10节的经文，末底改吩咐以斯帖的话，袂当将伊的身世来透露。第10节讲以斯帖听末底改的吩咐，毋捌甲人讲伊的身世甲种族。这真有可能惊伊的身世若透露出来，就无法度入宫，因为伊的祖先是去互巴比伦、尼布甲尼撒王所掠去的犹太人之一。安尼稳名卖姓，才会通得到入宫的机会，才有机会成做上帝义的仆人。伫保罗写互提摩太的书信，提摩太后书第2章第8节到13节经文安尼讲：就会记得耶稣基督，伊是大笔的后代。上帝互伊对死人中搁活，这是我所传的福音。我为着这个福音受苦，甚至亲像犯人，互人连累。毋过上帝的话无受到困迫，所以我为着上帝所拣选的人忍受一切，互因嘛会得到基督耶稣的拯救甲永远的荣光。即句话通相信，咱若甲伊同死，嘛会甲伊同活；咱若吞忍，嘛会甲伊做伙来掌权。
咱若毋认伊，伊嘛会毋认咱。咱若失信伊，犹原信实，因为伊袂当违背家己。为着伊来受逼迫的人有福气，这是耶稣基督伫山顶的假示中间所教导的。为着上帝的义来牺牲的人，要得到上帝的祝福。保罗强调伊家己为着上帝竞选来忍受一切，迄个目的就是要得到耶稣基督的拯救以及基督的荣光。这也是基督徒一生所爱追求的。咱无论是行伫什么款的人生道路，拢得爱愿意甲上帝同行，因为伊是为着家己的名来引带咱行义的路。诗篇第7篇，上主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做我避难所来保护我，求你解救我脱离一切追赶的人。若无因的亲像屎拆离我，拆到水糊糊嘛，无人通救我。上主我的上帝啊，我的手若有做毋对，有对朋友用歹报好，还是无缘无故抢夺对敌我的人，我若有做这的代志，就出在对敌来入我，教掠着我，将我的性命打伫土骹，将我的尊严变做土粉。上主啊，求你起来，发出手气，站起来对付我的对敌的大手气。求你为着我醒起来，照你的旨意审判。愿万民拢聚集伫你的周围，愿你坐伫宝座伫你因。上主审判万民，上主啊，求你裁判，判我罪义，定我无罪。求你互歹人袂阁做歹，互义人徛在，因为公义的上帝监察人的心肠。上帝是我的盾牌，伊拯救心正直的人。上帝是公义的审判官，伊逐日对不义的人发受气。人若毋反悔，伊就无磨伊的刀，扭开伊的颈，准备好势。伊准备致命的武器，伊射会火的箭。你看，歹人多无邪恶，怀因毒害，生出奸诈。伊乌屈骨架互伊侵，既然搬落家己所设的陷阱，伊的毒害会倒转到家己的头壳，伊的强暴会落伫家己的头壳顶。我要因为上主的公义感谢伊，我要称赞上主至高上帝的名。感谢上帝呼召咱，阮诚做你的仆人，也为着主你的义来生活，来甲你同行。求主使用阮，互阮会当诚做你义的仆人，来追求主你的奖赏，得到主你的荣光。感谢基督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